这个女人奉父母一命嫁给了自己不喜欢的人，虽说是嫁入了豪门，但二少爷新婚第一夜就撇下她离家出走。她叫婉儿，出自一个家道中落的书香门第，可嫁到了侯府，让她整日以泪洗面。而侯老爷让婉儿进门，也是为了能改改儿子的品性，没想到还是无济于事。在这硕大的宅院中，婉儿心里有苦，却无处诉说，也只能对着父母的在天之灵告诉他们自己一切安好。婉儿琴棋书画样样精通，只可惜在这深宅大院却难得一知己。虽然二少爷偶尔会回家，但也只是为了讨要钱财，就连婉儿父母留下的传家宝，二少爷也不想放过。多亏了大嫂出面，才让婉儿保住了传家宝。可到了侯老爷大寿那天，二少爷竟然带回来一个交际花，公然挑衅婉儿的耐性。只是婉儿出生在书香门第，他也只能用一句无耻来形容二少爷。现在就连三少爷都看不惯二哥的所作所为，还站出来替婉儿打抱不平。婉儿本想离婚，可大嫂劝她三思而后行，毕竟她的父母已经不在了，离了婚又能去哪儿呢？难道还要去投奔远方的表亲不成？大嫂告诉她，宅门里不是过日子，而是熬日子，可这样的日子熬到什么时候才能是个头啊？幸好有三少爷的陪伴，才让婉儿的生活不那么枯燥乏味。而三少爷这人却与二少爷秉性相反，他为人忠厚善良，是个积极阳光的青年。他和婉儿都喜好文学，因此在叔嫂的关系上又多了一层感情。三少爷还喜欢拍照，他把婉儿最美的瞬间都拍了下来，然后两个人一起洗着照片。慢慢的，婉儿对三少爷有了不一样的情愫，同时也被他的文采和性格深深打动着。之后的日子，婉儿脸上有了更多的笑容，她在这深宅大院也过得充实了起来。白天她教大嫂家的孩子读书写字，晚上没事就看看报纸上的文章，恰巧看见了三少爷的诗词，于是婉儿就以读者的名义给三少爷写信。当三少爷收到信时非常兴奋，不知情的他还和婉儿一起分享着喜悦，婉儿也只能默默地配合着他，两人就此成了笔友。三少爷对这个笔友刚萌生爱意，大嫂就拿着照片让他选个结婚对象，还说这都是大家闺秀，并且和他生辰八字相合的女孩。可三少爷却不信这些，因为他感觉二哥和二嫂就是前车之鉴，所以他想随着自己的心走。眼下唯一能让他感到心动的就是那个素未谋面的笔友，于是二少爷就想和他见个面，还把自己的想法讲给婉儿听。这瞬间让婉儿不知所措，心想如果让三少爷知道笔友就是他，那他们以后又该怎么相处下去呢？毕竟他们现在还是叔嫂的关系。于是婉儿就以笔友的身份写了一封信，让三少爷找个姊妹替他去。可三少爷没有姊妹，他也只能去求婉儿帮忙。他还想把自己写诗用的钢笔送给那位笔友，这让婉儿忍不住暗暗自喜。到了约会地点，婉儿独自走进教堂，三少爷则在外面静候佳音。婉儿就一个人饰演两个角色，独自对话。她不想当三少爷的姐姐，更不想当三少爷的嫂子，她想当三少爷的妻子，她该怎么办呢？三少爷看见婉儿出来，就一路上问个没完。当得知笔友和婉儿长相胖瘦都差不多时，三少爷开心得像个孩子。可当他得知有人给笔友提过亲时，他心里瞬间又变得失落起来。婉儿不想三少爷伤心，就跟他说笔者不喜欢对方。三少爷这才高兴了起来。只是在这个动荡的年代，三少爷却有着一颗爱国的心，他想为国家献出一己之力，还他们一个没有硝烟的国家。侯老爷怕儿子做出傻事，就把他关了起来。但面对爱国的三少爷，婉儿更加希望他能平平安安。可是三少爷报国之心已下，他现在唯一放心不下的就是那个笔友，眼下也只能让婉儿代为转告实情。而此时的婉儿虽然有千言万语，但却不知从何说起。他想说出自己的真实身份，却又话到嘴边说不出口，只能叮嘱三少爷万事小心。
就算是为了那个笔友，此时他们的泪水瞬间充满眼眶，仿佛像是生离死别一般。而三少爷从婉儿的表情中也能看出一点什么，可报国不能等待，三少爷还是走了。婉儿再也控制不住眼中的泪水，伤心地哭了好久好久。这场爱恋还来不及走向明朗，就被战火阻截，而本就风雨飘摇的爱情在这危城之中又将何去何从。没过多久，噩耗传来，三少爷被俘，这让侯老爷伤心欲绝。可怎么救出三少爷，让全家人犯了愁。婉儿无奈，只能去找二少爷，因为他现在能跟鬼子搭上话。为此，婉儿愿意离婚，净身出户，让交际花当这个二少奶奶。可尽管这样，没有钱打点，一切都是空谈。只是老爷拿出全部家道，再加上大嫂的珠宝首饰，二少爷感觉还是不够，于是婉儿把传家宝拿了出来，二少爷这才答应去救三弟。就这样，婉儿不管晴天还是雨天，她每天都会坐在院中等待着三少爷平安归来，只可惜等来的却是一个噩耗。三少爷虽然上了船，但船被鬼子给炸沉了，这下连尸体都没留下来，这让婉儿悲痛万分。她心想，如果早点说出身份，兴许能留住三少爷，那样就不会变成这样的悲剧。他推开了三少爷的房门，看见桌子上都是给笔友写的信，里面的内容满满的都是爱，这让婉儿既感动又难过。他现在已是自由之身，可三少爷却永远的离开了，婉儿也不再属于这里，他也不知道该何去何从。一年后，侯府收到了两封信，竟然是三少爷寄来的。原来他并没有死，那天船沉了，他拼命抓住一根木头才得以幸免。而一并寄来的还有一封是给婉儿的。三少爷茅塞顿开，终于知道婉儿就是默默支持他的那个笔友。信中表明他已在长沙安顿，因为那里是没有禁锢的光明所在，所以他会在那里期盼着婉儿的到来。只是婉儿早已离开了侯府，不知道他是否还能看见这封迟来的信。都说民国爱情是有酒杯，还有一个特别杯，因为时代潮流的原因，民国时期的爱情充满了太多的身不由己，再加上双方家庭讲究的是门当户对，子女的婚姻全权交于父母支配，根本就不顾及当事人的感受，从而导致了很多悲剧的发生。这种行为是对婚姻自由的严重干涉与破坏。幸好现代社会提倡的是自由恋爱，尊重双方个体的意愿。在此希望天下所有有情人都能终成眷属。感谢您观看本期视频，欢迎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